缅北地区的冲突再度升级，引起了广泛关注。果敢地区近期频繁传出爆炸声，激烈的交锋再次爆发。外交部和中国驻缅电视领馆多次提醒中国公民请勿前往缅北地区，已在当地特别是果敢老街、蒙古等冲突激烈地带的中国公民密切关注局势发展，尽快在确保安全前提下转移至安全地带或回国。为什么仍有中国公民滞留缅北？缅北冲突有中方人员伤亡，外交部如何回应？俄方所指的幕后黑手又是谁？订阅瑞历史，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故事。外交部如何回应？记者据了解，北京时间12月25日下午，缅甸果敢老街东城区皇冠酒店附近发生交火，导致多人死伤，其中包括中国人员。缅甸政府敦促在果敢老街地区的中国公民自行离境，驻缅使领馆已就此发布领事提醒，请问中方对此有何评论？毛宁，中方高度关注缅北战事，对武装冲突造成中方人员伤亡表示强烈不满，已向有关方面提出严正抗议。中方再次要求缅北冲突各方立即停火止战，采取切实举措，确保中方在缅人员和项目安全，杜绝任何危及中方人员生命财产安全的事件再次发生。当前，缅甸果敢自治区安全形势严峻复杂，外交部提醒中国公民暂勿前往缅北地区，呼吁在当地中国公民切实做好安全防范。外交部呼吁滞留果敢老街中方涉诈人员尽快回国自首，争取宽大处理机会。记者，仍滞留老街人员系涉电信诈骗分子的可能性较大，中方对这些人会如何处理？毛宁，中国政府坚持人民至上、生命至上，有责任和义务保护在海外中国公民生命安全和合法权益，希望缅相关各方务必重视中方关切，采取切实举措，确保中方在缅项目人员安全。我们呼吁滞留老街中方涉诈人员尽快回国自首，争取宽大处理的机会。中国不少地方政府公布非法滞留缅甸且拒不回国的中国人将被注销户口的消息。12月25日下午，缅甸果敢老街东城区皇冠酒店附近发生交火，导致多人死伤，其中包括中国人员。缅甸政府敦促在果敢老街地区的中国公民自行离境。12月28日，驻缅大使馆再次发出强烈警告，缅甸北部果敢老街地区冲突持续，在当地滞留人员安全风险升级，中国驻缅电视领馆再次提醒在老街地区的中国公民尽快转移撤离。这里有一个问题，为什么有一些公民不顾提醒和劝告仍然滞留缅北？滞留缅北原因，一是企业留守员工，看管国家资产。中国是缅甸的第一大投资国，据缅甸投资与公司管理局4月13日公布的数据，截至2023年9月底，缅甸共批准中国投资 218.73 亿美元，占外资总额的 23.5%。 特别是中缅油气管道需要一些技术人员留下来进行维护。缅北冲突是缅甸内部的事情，中国与缅甸并未断交，外交关系正常，缅甸有责任保护在缅中国公民的安全。二是没办法走的人，诈骗集团威胁他们，老街是势力最大的诈骗集团白所成的地盘，他们挟持一些中国公民，这也就能很好地解释了为什么果敢同盟军不用重武器进攻，两个月拿不下老街。三是被洗脑的诈骗人员，他们怕回国后被判刑。四是在缅甸有家产的中国人，他们可能已经在这里生活和工作了很长时间，建立了自己的事业和家庭，他们希望和平谈判战事尽快结束。五是不关注时事，不知道如何防范风险，容易受到电诈集团的蛊惑的人。缅军迎来增援，此次冲突可能为缅甸政府军带来新的局势，因为他们收到了来自俄罗斯的增援。自缅甸内战爆发以来，缅北地区的局势一直在恶化，虽然双方前几天达成了短暂停火，缅甸政府军主动退出边境口岸，结果被果敢同盟军趁机占领。然而缅甸政府军本身已经面临巨大困境，现在局势更加严峻。12月18日，果敢地区突然爆发战火，当天晚上缅甸政府军出动大批战机对同盟军进行猛烈轰炸，激战一直持续到第二天。第二天双方展开更加激烈的交战，虽然目前双方未公布具体成果，但外界推测政府军可能已重新夺回杨龙寨等地，接下来或有谈判的可能性。缅甸政府军此次迅速出击，可能是为了在谈判桌上增加筹码，或是因为得到了俄罗斯的增援提高了士气。
俄罗斯在缅甸提供的增援则是两架苏-30 SME 战斗机。这两架战斗机于9月份交付给缅甸政府军，近日在缅甸国防军76周年庆典上正式入列。这两架战斗机被寄予厚望，成为缅甸军政府领导人亲自出席入列仪式的焦点。苏-30 SME 战斗机是适合执行山林地形打击任务的最佳选择，对于缅甸政府军来说无疑是一大利好消息。然而缅甸政府军仅拥有四架苏-30 SME 战斗机，数量有限，面对联合起来的武装力量，缅甸政府军感到力不从心。尽管有俄罗斯的援助，但援助数量不足以在短时间内扭转局势。要真正改变当前困境，缅甸政府军需要更多的支持和努力。俄专家指出幕后黑手。中国驻缅甸使领馆于12月28日再次发布通知，提醒在老街地区的中国公民尽快撤离至安全地带。从中国使馆的行动来看，缅甸的战事恐怕一时半会难以平息，而此前中方斡旋达成的停火协议已经失效，至今缅甸北部的战火仍在蔓延。自1027行动以来，反军方阵营的民地武已经控制了至少21个城镇，果敢自治区首府老街的大部分地区也被果敢同盟军占领。目前同盟军正在清剿老街残余的政府军，而周边的缅甸政府军也没有停止对同盟军的空袭和炮击。此外，在掸邦北部的南渡镇，缅甸政府军也在与德昂民族解放军交战，导致数百名居民被困。分析认为，若无外部强有力的斡旋，缅甸国内的战乱可能会持续相当长一段时间。缅甸政府军目前的实力并不足以彻底剿灭同盟军势力，而同盟军等民地武的后继能力也有所不足。尽管他们宣扬彻底推翻敏昂莱的独裁统治，但在实力上难以做到，未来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双方可能会陷入僵持，最终还需通过停火和谈解决问题。当然，缅甸内部各民族之间的矛盾十分复杂，各方势力之间的敌对关系也不容易化解。总的来看，若敏昂莱的军政府不改变民族政策，不对地方反政府武装和其他各民族让利，此类冲突恐怕还会继续发生。对于缅北局势，中国一贯政策是不干涉他国内政。此前中方通过斡旋达成缅北各方停火协议，主要是为了维护地区的和平稳定，防止战火波及中国边境居民。除此之外，中国不会对缅北战事进行任何实质性干预，中国必将全力以赴促成和平解决问题。对于缅甸北部持续的冲突，俄罗斯专家提出了不同看法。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俄罗斯学者、外交官弗拉基米尔·扎哈罗夫在接受采访时表示，缅甸当前的局势与菲律宾、越南先前的危机一样，均源自美国的干预。扎哈罗夫称，美国挑起缅甸冲突的目的在于使中国边境地区的安全局势变得更加复杂。他表示，中国长期以来对缅甸政府的基础设施援助实际上是为了在该地区建立安全防线，以便打通一条绕过马六甲海峡直接输送矿产资源至中国的通道。此外，对中国来说，一个稳定和平的缅甸有利于遏制金三角毒品的流动。他认为，美国通过向缅甸施压，扰乱东南亚局势，以提升自身在东盟的影响力，进而干扰中国的发展。美国的印太战略正是如此实施的。菲律宾在南海的行为，缅甸突然爆发的战乱，这些都对中国周边的安全局势造成了一定影响。然而可以肯定的是，中国崛起的势头不会被中断，中国的国防安全也无需担忧，解放军有能力消灭一切来犯之敌。中国绝不会坐视战火蔓延，一旦呼吁停火与和解的时刻到来，中国必将竭尽所能为实现和平解决问题而努力。同盟军的领导者彭德仁以华为手机示人，是否意味着中国支持？彭德仁手持华为手机的做法可能让人们错误得以对他获得了中国的支持，然而这并不足以作为他得到中国支持的证据。使用该品牌手机并不能代表中国政府的支持。缅北的混战实质上不符合我国在缅甸的战略布局，因此会对中国造成负面影响。尽管在某些方面与中国有历史渊源，但同盟军的行为并不符合中国的期望，因此并不会得到中国的支持。认清事实，澄清中国支持的虚假论述，才能使这一区域问题走向真实和理性的解决。